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有趣的机器学习系列视频。我们今天会来说说强化学习中一个很有名的算法，叫做 Q-Learning。我们做事情都会有一个自己的行为准则，比如说小时候爸妈常说，不写完作业就不准看电视。所以我们在写作业的这种状态下，好的行为准则就是继续写作业，直到写完它，我们就可以得到奖励。不好的行为就是没有写完作业就直接跑去看电视了，被爸妈发现后后果很严重。小时候这种事情做多了，也就变成我们之后不可磨灭的记忆。这和我们要提到的 Q-Learning 有什么关系呢？原来 Q-Learning 也是一个决策过程，和小时候的这种情况差不多。我们举例说明，假设现在我们处于写作业的状态，而且我们以前并没有尝试过写作业的时候看电视，所以现在我们有了两种选择，一，继续写作业，二，跑去看电视。因为之前没有被处罚过，所以我选择了看电视，然后现在的状态变成了看电视，我又选择了继续看电视，接着还是看电视，最后爸妈回家发现我没有写完作业就去看电视，狠狠地处罚了我一次。我也深刻地记下了这一次经历，并在我的脑海中将没有写完作业看电视这种行为更改为负面行为。我们再看看 Q-Learning 根据很多这样的经历是如何决策的吧。假设我们的行为准则已经学习好了，现在我们处于状态 S1， 我在写作业，我有两个行为 A1 和 A2， 分别是看电视和写作业。根据我的经验，在这种 S1 的状态下， A2 写作业带来的潜在奖励要比 A1 看电视要高。这里的潜在奖励我们可以用一个有关于 S 和 A 的 Q 表来代替。在我的记忆 Q 表格中， QSEA1 等于负2要小于 QSEAR 等于1，所以我们判断要选择 A2 作为下一个行为。现在我们的状态更新为 S2， 我们还是有两个同样的选择，重复上面的过程，在行为准则 Q 表中选择 QSRA1 QSRAR 的值，并选择较大的一个，接着根据较大的 A2 我们到达了 S3， 并再次重复上面的决策过程。 Q-Learning 的方法也就这样决策的。看完决策，我们来研究一下这张行为准则 Q 表是通过什么样的方式更新提升的。所以我们回到之前的流程，根据 Q 表的估计，现在在 S1 中 A2 的值比较大，通过之前的决策方法，我们会在 S1 采取 A2 的行动，并且到达 S2， 这时我们开始更新用于决策的 Q 表。接着我们并没有在实际中采取任何行动，而只是在想象自己在 S2 上采取的每种行动，分别看看两种行为哪一个的 Q 值比较大。比如说 QSRAR 的值比 QSRA1 的值要大，所以我们会把大的 QSRAR 乘上一个衰减值伽马，比如说 0.9， 并加上到达 S2 时所获得的奖励 R。这里还没有获取到我们的棒棒糖，所以奖励为零。因为会获取实实在在的奖励 R， 我们将这一次作为我们现实中的 QSEAR 的值。但是我们之前是根据 Q 表估计了 QSEAR 的值，所以有了现实和估计值，我们就能更新 QSEAR。根据估计与现实的差距，将这个差距乘以一个学习效率 Alpha，累加上老的 QSEAR 的值变成新的值。但时刻记住，我们虽然用了 MaxQSR 来估计下一个 SR 状态，但还没有在状态 SR 做出任何的行为， SR 的决策部分要等到更新完了以后再重新另外做。这就是 Off Policy 的 Q-Learning 是如何决策和学习优化决策的过程。这一张图概括了我们之前所有的内容，这也就是 Q-Learning 的算法。每次更新我们都会用到一个 Q 现实和 Q 估计，而且 Q-Learning 的迷人之处就是在于 QSEAR 的现实中也包含了一个 QSR 的最大估计，将对下一步衰减的最大估计和当前所获得的奖励当成这一步的现实，很奇妙吧。最后我们来说说这套算法中一些参数的意义。Epsilon Greedy 是用在决策上的一种策略，比如说 Epsilon 等于 0.9 时，就是说明 90% 的情况我们会按照 Q 表的最优值来选择行为， 10% 的时间使用随机选择行为。 Alpha 是学习效率，来决定这一次误差有多少要被学习， Alpha 是一个小于1的数。 Gamma 是对未来奖励的衰减值，我们可以这样想象，我们重写一下 QS1 的公式，将 QSR 拆开，
因为 QSR 可以像 QSE 一样是关于 QS3 的，所以我们可以写成这样，然后以此类推，不停地这样写下去，最后就能写成这样。可以看出 QSE 是有关于之后所有奖励，但是这些奖励正在衰减，离 SE 越远的状态衰减越严重，不好理解。行，我们来想象 Q 轮里的机器人天生近视眼，伽马等于一时，机器人有一副合适的眼镜，在 SE 看到的 Q 是未来没有任何变化或衰减的奖励，也就是机器人能清清楚楚地看到之后所有步的全部价值。但是当伽马等于零近视，机器人没有了眼镜，只能摸到眼前的奖励，同样也就是只在乎最近的最大奖励。如果伽马从零变到一，眼镜的度数由浅变深，对远处的价值看得越清楚，所以机器人渐渐变得有远见，不仅仅只看到眼前的利益，也为自己的未来着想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有关于莫凡 Python 的教学内容呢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或者是搜索莫凡 Python 的关键词，访问我的个人教学网站。谢谢大家。